你不是想试探我吗？来啊！李培低声在孙翠芳的耳边说道，手下也不断用力将她推进房间。你别，你佩佩会知道的。孙翠芳欲哭无泪，只能努力挣扎着喊出这句话。47岁的孙翠芳是四川成都人，离异单身。她人长得漂亮，即使已经年纪不小了，可依然不缺追求者。年轻时，孙翠芳就是县歌舞团的心高气傲。当年在歌舞团团长的介绍下认识了苏建，二人一见钟情。苏建是个做生意的，手里流动资金有不少，可他本人滑头得很，即使结了婚后也没有和孙翠芳一心一意过日子。尤其是苏建家里重男轻女，当孙翠芳生下女儿佩佩之后，婆家人对她的态度就发生了变化，苏建更是借口工作太忙，整日不回家。孙翠芳的日子一时变得难过了起来，她一个人带着女儿捉襟见肘。苏建听从母亲的话，每月给她的生活费少之又少。可那个年代，孙翠芳不敢离婚，即使她发现了丈夫在外面还有其他女人，可还是一忍再忍。直到女儿佩佩大了，苏建的生意也越发不景气，这下孙翠芳这才开始秋后算账。她打了个漂亮的翻身仗，没怎么费力就和苏建离了婚。离婚后，孙翠芳带着女儿生活，又凭借着自己在上一段婚姻里分得的家产做起来小生意，每天赚的也不少，和女儿的日子也过得舒心起来。孙翠芳对女儿的管教很是严格，她将全部的希望都寄托到了女儿的身上，从小对她的学业更是密切关注。佩佩年纪小时便深知母亲带自己的不容易，于是在学习上格外下苦功，一直都是班里的尖子生。每次去开家长会，老师夸奖最多的就是她。孙翠芳对此很是满意，也骄傲得很。她觉得凭借女儿的能力考上一所重点大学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事实也如她所想，女儿佩佩在高考时超常发挥，分数远超重本线50分，一下子被各个大学争相抢夺。佩佩最终在母亲的建议下选择了一所离家近的大学，想着也是可以一边读书一边顺带照顾一下母亲。苏佩佩进了大学后依然没有放松，在学业上也很是认真，大部分闲暇时间她都会泡在图书馆看书。只因孙翠芳又给她布置了新的任务，考上一个好单位。孙翠芳一直以来都是打着为女儿好的旗号让她去做各种事情，苏佩佩即使心里偶尔会有不满意，可还是不敢忤逆他的意思。直到一个男生的出现，母女俩之间便彻底有了隔阂，甚至一向乖巧听话的苏佩佩直接向母亲提出自己要结婚的想法。男生名叫李培，和苏佩佩是大学校友，二人不是一个系的，可因为天天在图书馆遇见，于是男生开始观察起他来。苏佩佩遗传了父母的好基因，尤其是她的好模子更是和孙翠芳如出一辙，只是她大部分时间疏于打扮，总是给人一副蓬头垢面之感。可李培却偏偏透过现象看本质，对这个单纯美好的女生产生了兴趣。他们的爱情也是从李培的告白开始的。苏佩佩对李培的告白起初没有什么反应，只是内心起了丝丝涟漪，不过开始时也没答应对方。不过李培没有放弃，开始花心思和手段追求对方。苏佩佩在感情上如同白纸一张，没过多久便缴械投降了。二人顺理成章走到了一起。李培是个典型的凤凰男，并且他很会拿捏苏佩佩。得知他是单亲家庭，并且家里条件不错时，当即动了心思。大学还没毕业，苏佩佩意外发现自己怀孕了，找李培商量时，对方很是硬气：“佩佩，你怀孕了，我一定要娶你。”苏佩佩被对方的话感动得落泪，于是他不知哪里来的勇气，将李培带回家里见了母亲。孙翠芳之前知道女儿谈了恋爱，没有干涉什么。可现在人上门了，他礼貌开了门。李培拎着礼品，笑脸盈盈：“阿姨，哎呦，您真的是好年轻，要不是佩佩说您是她妈妈，我还以为是姐姐呢。”一句话夸到了孙翠芳的心底里了，她也赶紧热情将人迎了进门，嘴里说着饭菜都快好了，让李培先坐，一会就开饭。苏佩佩进了厨房帮忙，李培则坐在沙发上，眼睛滴溜溜地打转四周，心里不知盘算些什么。饭桌上，苏佩佩很是踌躇地开口：“妈，我和李培这次来其实是想和您商量结婚的事，因为我怀孕了。”
一句话仿佛银针掉在了雪地里，饭桌上顿时鸦雀无声，半晌孙翠芳脸色黑得吓人。什么？佩佩你怎么这么糊涂？李培见状，赶紧在一旁站起身道歉，并且坚持表态自己一定会对佩佩好，这次上门也是为了负责，想要结婚尽快生下孩子。孙翠芳坚决不许，并且气得将二人赶出家门。之前对李培的好感也荡然无存，可他到底是低估了女儿苏佩佩的决心。苏佩佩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偷偷从家里摸出户口本与李培领了结婚证，这下有证在手，孙翠芳再没法阻拦了。她很是生气，却也无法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女儿连婚礼都没有，就这么嫁了人。由于苏佩佩和李培还在读大学，暂时也没搬出来，母女俩的关系一直僵持到了苏佩佩生下女儿后，李培家里也出钱给他们小两口在培陵按揭了一套房子。可孙翠芳始终对这个女婿是很有意见的，即使双方已经说话了，可心底里还是有结在，以至于她一天都没有去给女儿看孩子。苏佩佩在婚后日子过得也不是很好，她的工作一直不稳定，又疲于应付家里，整个人浑浑噩噩。后面她痛定思痛，选择了投入工作，期间需要外出培训一段时间，带孩子成了棘手的难题。这下她不得不求助孙翠芳。孙翠芳不忍看女儿吃苦，于是答应下来，收拾了行李后小住进了女儿家里。殊不知这个决定却为她后面所面临的惨剧埋下了伏笔。03，苏佩佩等到母亲来了家里后，将照顾宝宝的护理事项都一一告知母亲后，便放心提着行李出门培训去了。家里也就剩下孙翠芳和女婿李培。李培做销售，大部分时间都是早出晚归，而且对外应酬不少，这也让孙翠芳心暗生不满。一次，李培喝多了，被同事送回来，浑身酒气，衣服领口上还沾染了一抹淡色口红。当着外人的面，孙翠芳没有发作，她努力将女婿搀扶着进了卧室。期间，李培的手不自觉地附上了她的腰，一丝异样的感觉席卷全身。可孙翠芳顾不了那么多，她将女婿扶到了床上，忍着怒气为他脱下衣服和鞋子，然后又为他盖了被子。房间里酒气冲天，熏得他很是难受。孙翠芳刚准备出门，床上的李培忽然呢喃出声：“水，水，我要喝水。”无奈，孙翠芳只能去客厅给他接了一杯水。再等他将水喂给李培后，对方喝得太急，一下子呛到了，猛地一口吐了出来。因为来不及来垃圾桶，地板上被吐脏了好大一块。孙翠芳心里很是烦躁，甚至不满地捶了女婿2下，可见他睡得如死猪一般，又不好发泄。于是他只能出门拿起打扫的工具打扫，一通忙下来，腰背像是要折了一般。他挣扎着回了自己房间躺下，疼得直抽泣。第二天一早，李培从宿醉中起来，孙翠芳此时已经在厨房熬粥了。李培看着身上的衣服若有所思，他依稀记得昨晚发生的一些事情，心里异样不已。等他换好衣服出了卧室，孙翠芳已经将早饭盛好了，放在餐桌上。二人默默吃着早饭。李培一再打量丈母娘，可她一言不发，脸色也不怎么好。等到李培准备出门上班时，孙翠芳忍不住开口了：“李培，工作上少点应酬，尤其是那方面，现在佩佩不在家，你收收心。”李培尴尬地答应下来，然后提起包出门了。可去公司的路上，李培越想越是觉得生气。他做的一切明明都是为了这个家，可偏偏这些年孙翠芳对他就是看不上。尤其是这段时间，孙翠芳住进来家里后，一直频频试探自己。她气质不俗，加之身段也保持得很是不错。在家里，孙翠芳似乎故意没有边界感，穿着的也很是清凉，这让老婆长期不在身边的李培哪里能够受得了。可他还是忍住了，偏偏他的小心思还是被岳母看穿了，并且还出言点自己，这简直就是不给自己面子。他心底对岳母有气无处撒。苏佩佩这边公司培训了提前结束了，出于想要给家人一个惊喜，他便忍着没说，偷偷买了提前回来的火车票。这天半夜11点，孙翠芳从婴儿房出来，黑暗中突然一道黑色人影闪过，并且死死捂住她的嘴，另一只手更是用力将她往房间里带。孙翠芳害怕极了，以为是家里遭贼了。她刚想奋力呼叫，可下一秒耳边传来一阵低沉的声音：“您不是想试探我吗？来啊，今天是个好日子。”
听闻这声音与语气，孙翠芳被吓傻了，是李培。他僵直着身子被拖入了卧室，随之而来的便是对方猛地将自己压倒。孙翠芳意识到对方可能是要来真的，于是抓住机会喊道：“你放开我！李培，佩佩会知道的。”李培此时根本顾不了那么多，他狂怒出声：“呸！苏佩佩不可能回来，他这次培训一走就是2个月，你逃不掉的。”说罢他便强行要来硬的。孙翠芳到底年纪大了，哪里架得住一个成年男人如此折腾？此刻她犹如一条待宰死鱼一般，无法挣扎。可偏偏此刻，苏佩佩已经打车回到了家里。她拿出钥匙插入门孔，旋转了2下，门被打开了，而自己卧室传来母亲的呼叫声，让她愣在当场。来不及思考，她猛地推门而入，映入眼帘的场景将她吓个不轻。她又急又气扑上来，便对着丈夫厮打起来。李培惊慌失措地爬起来，刚准备解释苏佩佩，却是一点听不进去。一时间，3人又陷入了混战。李培一个反手将苏佩佩推倒在地，不慎脑袋撞到了床角处，嫣红的血汩汩流出。这下孙翠芳急了，冲上去便要和李培拼命，因为他们耽误了最佳救治时间。可怜的苏佩佩惨死当场，悲剧已然发生。孙翠芳情绪崩溃，难以接受。他一纸诉讼将李培告上法庭，后李培因过失杀人罪被判有期徒刑12年。笔者认为，都说家和万事兴，可孙翠芳对女婿的猜忌成了他们之间矛盾的最大根源，也间接导致了苏佩佩的意外身亡，实在令人唏嘘。可见父母与子女之间相处，真的要多沟通、多理解，如此才能过得更好。